先打，那个时候就已经预计到有名字。万里长城，围墙石头呢？厉害吧？哇，真系围住起咗好多，有好多围住。哦应该是吧。广的这么在里面。我们党派来派一些党的，这个说得通。你不要说会广。谁叫国民党那边以前就是国民党了、啊？这个没有乱讲话，说得通。所以说，皇帝是台湾人也说得通。